党和司公投案23号又再闯关，立法院外依旧有聚集大批反核团体，高举标语绕行立法院一周，希望立委能听见他们的声音，并持续在立法院大门口静坐，表达对核四公投案的不满。而民进党和台联在早上7点半就霸占主席台，摆好停建核四的标语，继续背个议事，并且点名国民党不愿将公投法修法和陶明圈公投等相关议题包裹协商，就要一直抗争下去。针对原来的4点决议，也有其成。包括做法啊，应该都有明确的方的一个进度啊，我们愿意来进行表决，把这三法完成拉到院会来一起表决，而不应该只单独处理这个李信华委员等33个委员的这个核四公投案，这是第一个。那因为国民党不肯，民进党团要求朝野协商时应该将之前的4点协商结论，包括101年、102年核四预算不能发包工程、不追加核四预算、协商公投法以及成立核四监督委员会，要求国民党和行政院先定下时间表，才愿意审议核四公投案。用接近暴力式的方式来背阁整个的议事运作，看起来的话还是跟这个阿扁的案子啊，都息息相关了。老百姓的民脂民膏，应该让他正式的快一点的让他运作，看看这个案怎么处理啊？未来是要进入二读，或者是交付审查，或者是不予审议，三者择其一。朝野协商没共识，立法院程序委员会也在国民党人数优势下，已经将核四公投案排入26号议程。另外，民进党所提出的停建核四案以及亲民党的公投主文，最后则是暂缓列案。记者蒋文祥台北报道。